经典的艺术家，经典的作品，经典的电视呈现，让我们一起共享经典。欢迎您收看由我们七彩戏剧频道为您呈现的经典回眸，我是主持人张芳。也许电视机前不少观众曾经看过上海荧屏上的一档知名的栏目《大舞台》，不过您是否还记得这个节目第一期的内容是什么呢？在今天的节目中，我们将和大家一起回顾《大舞台》节目的第一期的部分内容。在1984年《大舞台》创办之初，当时的栏目制作者们为了让节目能给观众耳目一新的感觉，特地邀请了当时正在上海演出并广受观众好评的浙江小百花越剧团参与制作。浙江小百花越剧团的精彩演绎，加之当时电视工作者专业的呈现，给许多观众带来了难忘的回忆。浙江省越剧小百花演出团大多数是1980年浙江省青年演员汇演和1982年浙江省戏曲小百花汇演的获奖者，平均年龄是20岁。他们在培训的一年中，曾得到浙江省金昆乐等剧种的名师以及上海著名越剧前辈的精心辅导，而他们自己更是勤学苦练，根据个人的素质条件分别选择学习一种流派唱腔，初步显示了他们的才华，取得了可喜的收获。在这一次演出录像中，有一对姐妹花特别引人注目，她们就是何赛飞和夏赛丽。说到这对亲姐妹与越剧还真是有一段不解之缘，他们俩从小因为父母的离异而各自分开生活。10多岁时，何赛飞考入了岱山越剧团，后来妹妹夏赛丽也考入了舟山越剧团。自此，姐妹俩双双踏入了越剧行业，演出交流的机会增多，这才相识，继而相认。如今俩人都已离开越剧舞台多年，一个从商，另一个踏入了影视圈。下面就让我们一同来回顾一下1984年在他们正值16岁花季之时的表演吧。何赛飞和夏赛丽在台上是一对情侣，台下则是同胞姐妹。现在请看他俩演出的《送花楼会》片段。多情一缕葬自缝，从此子千丝白柳江城寄，恨梦四海难相逢。此情一片难日子，马身投靠金府中。素月光阴比容易，
曲子，我啥上都流曲，旁边曲娃子个丫头甚是厉害，她说不让我进去讲话，这便是我是好啊。我把刚才写好的四候字封不免藏于莲花底下，对，啊，字封封啊，你在我身边已疏远，哪里见咱来的放心哦，放心哦，暗中在红尘，他的品貌音容我记得清，他生生落
举当之地，尽管冒充人妓女与私藏堂来，万不食言江上。小姐休得动怒，听小生夜夜到来。老兄长，我为你小姐争脂肪，本来小事去早上，我为你小姐争脂肪，改名换姓马马在暖阳，我为你小姐争脂肪，金发功名两眼是望，我为你小姐争脂肪，抛弃了一帮佳女郎，我为你小姐争脂肪，终日里口头作业一如断肠，靠腰那背跑东姑西中神马，上美金书愁难解，愁思万般更柔肠，今日里得见你千金面，正好比古今从无用。
喜爱越剧的观众们一定听说过当年浙江小百花越剧团的五朵金花吧，他们分别是毛威涛、何赛飞、何英、董科弟和方雪文。这五个人在越剧界各有成就，像毛威涛就是影派传人中的佼佼者，在舞台上塑造了很多光彩夺目的艺术形象，而师承傅派的何英则是因为其秀丽的扮相被戏迷朋友们赞誉为越剧仙子。接下来我们就可以一起去看看他们20多年前在大舞台节目上的精彩表现吧。影派小生毛威涛22岁，他扮相俊逸，洒脱大方，唱腔优美舒展，明快流畅。下面请看何文秀中哭牌算命的选段，王兰英由胡狸央扮演。彩香观草千丈，第五晚江嫂舞蹈娘又娘，第六晚江玉花轿在花上，大晚一晚
上筷子又一双，哎呀，看起来果然为我做三周年，感谢你娘子亲。
中华，吉凶祸福难料定，算得准来再付钱，算不准来不要命。贫穷山难渡，哪有人间来说明？我这一生生叫算命，不见杨家有同情，难道兰英未听见？难道家中富有人？哦，想起了杨家家大贫，莫非是富有人家来算命？我本是京都出来的王先生，大到海人的杨杨明，大富成家叫算命，命尽要谁不良人，中等成家叫算命，待入台湾的天心，贫穷人家叫算命，不要人自不会好分。唐大家中有小儿，先生万要送礼金，高铁动力也是万送接小儿马高兵。穷子说明不要命，凡事请他算一命，待我上前去一扇门，他不快想算命啊，不哭啊，想起了我是青春岁花呀啊神，唐茶先生你记清，这有一比你不更难尽。声声高叫不人应，高叫本是心不定，难道我今朝须自迎？请看《梁山伯与祝英台》中楼台会议者，梁山伯由江瑶扮演，21岁。清嫂也来。祝英台由何英扮演，22岁。
啊啊，两兄弟来赐路歌，万事带到啊。愚兄呢特地到此，一来与沈伯大人请安，二来下房问你家九妹。九妹，哎，thank you。
也
们刚刚听到了范派、傅派和尹派继承人的演唱，接下来让我们一同来欣赏一下在大舞台的第一期节目中由浙江小百花越剧团的年轻演员所带来的《法场继夫》吧。林昭德由陈小珍扮演，24岁。起了，他人克恩，用亲人进言。王千金由周美娇扮演，17岁。Oh!
亲永分心。今天对大舞台第一期节目的回顾，我想很多戏迷朋友一定看到了自己偶像当年在舞台上的青涩模样。虽然有些演员现在已经转行从事各行各业，但他们留给我们的回忆却弥足珍贵。相信电视机前的观众在重温这一段鲜活历史的同时，也感受到了那个年代电视工作者们弘扬戏曲艺术的努力和追求。那今天的节目就到此结束。